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事儿，我架子上摆的这些机器全部都是粉丝机修，这种用盒装的机器全部是自己拆过的，然后装不起来了，寄过来修的。算上今天修好的两个，一共是七个，可以说是凑齐葫芦娃了，是吧？比较有意思的事是，这七台机器全部都是索尼二代的微单 R2、S2 或者是 M2， 然后故障呢也都一样，全部都是需要更换顶盖排线。我最近好像没有出这种教大家换顶盖排线的视频吧？怎么这么多自己拆坏的？而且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事，就是我们现在吧已经不接修这种自己拆过的机器了。有朋友在咨询的时候会直接问你说是机器被自己拆了，你想不想修或者是能不能修，但是这个七个老哥就不一样了，什么都没说，直接问我顶盖排线能不能换。能，多少钱，报了个价，然后又寄过来了。寄过来一看，哇，全都是这样了，全部都是自己拆过的。我就想问一下，你们七个都是什么星座的，怎么都这么统一？在这儿呢，我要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为什么不接修这种自己拆过的机器，并不是因为忙不帮大家解决问题。以今天修好的 HR2 为例，来跟大家说一下，正常我们换一个顶盖排线所需要的时间大概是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拆装一次也就把问题解决了。如果这台机器咱们自己拆过，我们拿到机器以后，首先会对机器进行全面的检查，核对一下带过来的配件有没有缺的，而且我们还要检查看看有没有被大家拆坏的或者是没有装好的地方。而且有些故障我们是用眼睛看不见的，我们需要装起来进行测试。这台机器最后修好，我们需要用的零件成本和时间成本都增加了，最后这台机器修好的费用肯定就会有所增加。之前帮好多朋友修这种自己拆坏的机器，可能最后因为价格的问题挺不高兴的，所以后来呢我们就已经不接修这种自己拆过的机器了。然后视频里这几台还剩下这五个机器怎么办呢，是吧？你拆都拆了，来都来了，所以只能说我们尽最大可能降低成本来把这些机器修好。最后真的不建议大家自己再拆相机了，因为我们见到翻车和失败的案例是太多太多了。可能有的朋友会想了，那视频里看着这么简单，为什么我们就不行呢？因为视频里的内容是想给你看到的内容，你没有看到的太多太多了。